大家好，我是玉萍，好久都没来这片海域赶海了，我们去搜索一下，看有没有收获。这石头上有这种小蜡螺，刚才我看到一个石头蟹在这里跑，我走过来都不去，再找找吧。耶，这前面有一个螺吸到这个石头上。呀，哇，这还有肉，这个都收了。再找找。嘿嘿，这前面也有一个螺，用我的机子潜到水里面给你们。这个也很漂亮，对吧？对。哇，这个地方这些小螺、大螺都有。哇，这前面有一个大的螺，嘿嘿。哇，吸到这石头，哇，这一个也不错，收了。没有，再找找，看一下，没有。哇，这个地方有一个，嘿嘿，不注意都没看到，在这里，这个都是退潮的时候，它都藏到这石头缝来了，它还想往里面钻。哇，出来了！哈，哇，它想跑。哇，水有一点深，我把它踩住了。把我的鞋子咬住了。把我的鞋子放开。进来吧。嘿嘿，这前面有一个螺，在这个地方吸到这石头上。呀呀！哇，这个肉，哇，嘿嘿，收了。哎，这个地方好像有螃蟹爬过的痕迹。这个地方，哇，有动静哦，嘿嘿，哇，真的是，呀，哇，这么凶哦，我把它眼睛夹住了，嘿，这个个头不错，是吧？放到桶里来吧，对，再找找，这一个好凶哦。哇，这前面是什么？哇，原来是一条死海鳗，吃什么东西没吃进去，都给它卡死了，在这个地方了。哇，一般这种海鳗这种性质都很强，吃东西就把自己噎死在这里了。看一下。这个蚊子都崩了，臭了的。哇，真的是，呵呵，如果是早一点被我发现就好了，发现晚了。不过这条海鳗都快烂了，这条鱼也快腐烂了。走到别的地方找找吧，等它涨潮了，其他鱼的就是还没。这有一个螺，没有肉。哇，这一个孔。水有一点浑，不知道是跳跳鱼还是什么。哇，是一个螃蟹。哇，是一个大青蟹。哇，活蹦乱跳，嘿嘿，看它的眼睛上面都还长满海蛎，这个家伙也不讲卫生。跟我回家，我去给你洗澡。哇，
这地方有一个螺，吸到这石头下面。哇，吸得好紧！哇，你看这个肉，嘿嘿，熟了。哇，这个地方也有一个螺，吸到这个石头了。哇，看一下这个肉，都很新鲜。哇，进我的桶里了。走走。现在在开始起浪了，可能这几天也要起风。有很多网友都关心我，玉萍你怎么不出船了？其实不是说出不出船，因为人家说靠山吃山，靠海吃海。靠海这个东西你就要掌握那个风力，那个风力不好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必要拿那些东西下到海里面。海里面的东西它不比陆地上的东西，陆地上的东西但是都能看得见摸得着，海里面的东西那是你测都测不到。有的东西你今天放下去的时候是微笑的，明天你去什么都没有，都有可能。带你们来看看浪吧，浪花一朵朵。现在我也来几个小时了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收获吧。今天的收获就捡到这个海螺，抓到3个青蟹。今天的潮水也不是很好。喜欢玉萍的朋友，请给个关注，留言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嘿嘿。